今天我们聊的是填充材料的户外保暖衣。那这一类呢，根据填充材料的不同，主要分为两大类。第一类呢，就是我们都比较熟悉的羽绒服，它的填充物质就是真的鹅绒。那第二类呢，是填充材料为人造纤维，也称人造棉羽的这一类填充棉服。现在有很多户外品牌都在做这一类的保暖衣，比如说像我们比较熟悉的始祖鸟、大名鼎鼎的Atom 系列，都是这种填充材料为人造棉羽的填充棉服。那羽绒服跟这种人造化纤的棉服有什么区别呢？这种人造化纤的棉服一定不如羽绒服吗？在什么情况下我们应该做什么样的选择？以及这一类的填充棉服和羽绒服，我们怎么去根据一些指标去判断它的保暖度呢？如果你对这一类的话题感兴趣，那么就请继续往下看吧。首先，我们先来说羽绒服。那羽绒服的保暖程度主要是由它里面填充羽绒的蓬松程度决定的。所以我们在判断一个羽绒服是不是保暖的时候，最重要的一个指标就是它的蓬松度，叫 feel power。那蓬松度呢，就代表了这里面填充的羽绒它的蓬松能力。更准确一点的说，那蓬松度它的计算方式是指的1盎司的羽绒能够填充的体积，能够填充多少立方英寸。那一般的羽绒服，它的蓬松度一般都要在400以上，那600以上就是相对来说比较好的了。像户外的羽绒服，一般它的蓬松度都会达到700、750，甚至更高800以上。比如说以我身上穿的这件为例，这件来自始祖鸟，它的型号是 Serum LT， 它的蓬松度就是850 feel power， 这已经是一个很高的蓬松度了。那高的蓬松度呢，就代表着它的羽绒具有更强的膨胀能力、更强的保暖性，同时呢具有更好的压缩性。那除了蓬松度呢，我们还需要关注的一个参数就是它的羽绒重量。在相同的蓬松度的情况下，那自然是里面的羽绒重量越重，那代表它里面的羽绒越多，所以呢这件羽绒服也就越保暖。但是很遗憾的是，很多的品牌它都不会标注这个绒重啊，比如说像始祖鸟的这件，我在官网上并没有找到它的绒重，我只找到了它的那个整体重量，就是包括它的羽绒啊，还有它的整个这个面部的材质啊，它的总重量。这件 Serum LT 是205克。那我在网上有查，好像有网友说它的绒重是100几克，但是我在网上并没有找到这样的官方信息。那在这种情况下，如果是大家比较同品牌的羽绒服，比如说始祖鸟除了这个 Serum LT， 还有几件跟它款式差不多的，就是长短差不多的比如说像Serum SL， 还有叫 Thorium， 还有一个叫Agrium， 这几个款式都差不多。那这几件呢，我们大概就可以比较它的总重量，去大致的看它的保暖程度。比如说我身上穿的这件，它的型号是 Serum SL， 它的蓬松度是850 feel power， 然后它的总重量是280克。那我们比较跟它款式类似的始祖鸟的一些其他型号的羽绒服，比如说还有一件 Serum SL， 它的蓬松度也是850，它的总重量是205克。还有一件叫 Agrium， 它的蓬松度同样也是850的 feel power， 它的总重量是305克。那这3件呢，款式差不多，长短也差不多。尽管我们并不能知道它具体的非常精确的绒重，但是我们也可以通过它的总重量去做一个大致的判断，就是 Agrium 这一件它的保暖程度要高于 Serum LT， 要高于 Serum SL。我们可以做这样一个大致的判断。那始祖鸟还有一件比较火的羽绒服，它的型号是 Thorium AR， 它的蓬松度呢是要比我这件稍微低一点，它的蓬松度是750 feel power， 但是它的绒重呢要远高于我这件，因为它的总重量达到了420克，而且我这件的后缀是 LT， 那一件是 AR 嘛，我们也可以通过这些细节去判断，那 Thorium AR 应该是这几款羽绒服里面保暖度最高的，就是总的保暖程度就是 Thorium AR 大于 Agrium 大于 Serum LT 大于 Serum SL。那当然呢，这种判断方法仅适用于就是款式差不多的羽绒服，比如说这3件都仅仅是一个羽绒的内胆，那比如说像派克服，它带了一层 shell， 它的重量肯定要重，所以我们就不能去做这种比较。那可能会有朋友会问，那这些羽绒服或者是某一款羽绒服，它所适合的温度是多少呢？比如说我出行所去的地方，它的温度是零下多少多少度，我应该选哪一款呢？其实这个很难讲，因为户外的保暖其实是一个整体，而并不是单纯的一件衣服所决定的。比如说我同样穿着我身上这一件 Serum LT 的羽绒服，但是我穿不同的内层衣以及不同的外壳、不同的 shell， 都会决定不同的保暖程度。所以我们很难说某件羽绒服它适合的温度到底是多少度，而且在始祖鸟的
官网以及其他的一些户外品牌，它也都很难标注某件衣服到底适合多少度的天气。那这就需要我们自己去判断。我可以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那我现在的这里室温相对比较凉，室温大概是15度左右。然后我穿着这一件衣服，里面穿了一件很薄的 T 恤，我现在感觉非常暖和，是绝对够用的。那大概在暖冬地区，比如说像中国南方，应该都是足够用的。那我之前有经历，就是穿它去到一些更冷的地方，比如说-5左右的地方，那我里面会穿一个羊毛的 base layer 打底衫，然后外面再套一个shell， 我当时穿的 shell 是 Zeta SL， 也不是一件很厚的 shell， 那感觉也是够了。那当然这些都是在没有运动的情况下，如果你徒步起来、运动起来，那这种体感又是完全另外一种感受了。那我自己本身是一个比较怕冷的体质，那也有男性朋友穿着这一件，里面穿一个短 T 恤，在-5、-30度，觉得也很热的这种情况也有。那这里我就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参考。OK， 那我们再来说说人造棉羽，就是填充材料为化纤、人造合成纤维的这一类的棉服，就比如说像始祖鸟的这个 Atom 系列，那这一类的衣服呢，是完全可以作为羽绒服的替代的，而且在很多情况下，它还有羽绒服不具备的优势。比如说，像人造棉羽这类的衣服，它最大的优势就是它的抗湿性要比羽绒服要好。像我身上穿的这件 Serum LT 以及始祖鸟其他的羽绒服，它的防风防水只是很轻度的，但是像 Atom 系列这类的合成棉羽的棉服，它的防风和防水的能力一定会比羽绒服要强，它的抗湿性一定会更好。但其实我这件羽绒服，尽管它里面的填充材料主要是羽绒，但是它的设计其实是采取了分区填充，就比如说在一些比较容易汗湿的部位，像这个手腕这里以及像这个领口这里，它的填充材料其实也是人造棉羽，并不是真的羽绒，只是它的前胸后背以及大部分的这些保暖需要的地区用的是羽绒服，原因就是因为合成的材料它的抗湿性真的要比羽绒好很多，那这也是人造棉羽的一个最大的优势。那人造棉羽的缺点呢，主要就是体现在和真的羽绒服相同的这个抗寒能力的情况下，它的压缩性是不如羽绒服的，因为羽绒毕竟它的蓬松程度决定了它的压缩性会更好一些，以及就是在相同的保暖程度下，那人造棉羽的重量可能会比羽绒服稍微重一点点。但其实现在很多的户外品牌已经把这个人造棉羽做的技术相当好了，就比如说像始祖鸟的阿童木以及北面或者帕拉高尼亚的一些人造棉羽的棉服，它做的其实已经非常好了，它们的重量其实并不比羽绒多多少，而同时呢，它们的价格也会比羽绒服稍微低一些，但说实话也没有低太多。现在做的这些科技材料的人造棉羽其实也还都挺贵的，但是作为户外的中层保暖层，它是完全可以替代羽绒服的，而且在很多情况下，其实它的优势更强一些。那如果大家在户外徒步的时候穿过羽绒服，应该会有一个很明显的感觉，就是它热得太快了。比如说一开始我们到一个山里去徒步，一开始可能很冷，但是走2步，如果你穿的是羽绒服，你会很快就觉得特别热，就想把它脱掉，这就没有一个很好的过渡。但相比较羽绒服来说，其实人造棉羽会舒服很多。如果大家有尝试的话，你穿人造棉羽的衣服，或者是叫什么人造合成纤维的这一类的棉服，其实你不会感觉热得那么快，就是它可以起到一个比羽绒服更好的过渡作用。你可以在刚开始走路的时候穿它，然后呢，在你走了一段时间之后再把它脱掉，再把你的中层衣服脱掉，而不会像羽绒服一样，有时候你觉得穿上就特别热，脱了就特别冷，这是我们不希望的一种情况。所以，在户外运动中，尤其是徒步中，其实人造棉羽有很多羽绒服所没有的优势，而且单从保暖来说，它完全可以作为羽绒服的替代，也是非常好的选择。OK， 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希望能够帮助到你。那如果你有什么其他想了解的话题或者有什么其他的建议、其他的想法，也欢迎在留言区、评论区告诉我。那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